接下来为您播出《道德观察》。2012年12月1号凌晨，沪杭高速枫津道口，一辆上海牌照的白色奥迪 Q5 轿车进入警方的视线。然而，在缴费站处，这辆轿车竟然鬼使神差地驶入了早已封闭的临时匝道。它呢，就是没有走正常的通行的道口。见该车停下，早已守候在此的民警决定进行抓捕。到了他落脚点，你不知道这些人会散到哪里去。我们最有把握的只有在道口上。可眼看道路被堵，白色奥迪轿车竟突然调转车头，加速向民警的汽车撞去。就是一般性的话，迎面堵你，你如果不是诚心想逃的话，你不可能加油门的。他就一脚油门上来，把我们的那辆车的，是左前脸全部拉掉。就一半都没了。在连续撞击民警的车辆后，白色奥迪轿车竟然做出了一个更疯狂的举动。撞了以后呢，他是没法从这里通过，因为给我们堵住了。随后呢，他就掉头，掉头以后呢，他就准备，实际上很危险，他准备逆向上高速。他这时候已经猖狂，准备逃了，不管了，就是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为了阻止白色奥迪车前行，一位民警驾车直接向白色奥迪车冲了过去。在他上高速的逆向上高速的一刹那，我们这个用就是临时决断，就是用一辆别克商务车斜向撞击他侧面，把他一个 Q5 的一个轮子撞下来。在这辆白色奥迪车上，警方共抓获4人。此外，在车后备箱内，警方发现许多小包装的速溶咖啡、奶茶和口服液。拒捕、强行撞警车，甚至打算逆行高速公路逃逸，这是殊死一搏的架势。这车上的人到底干了什么事儿，连命都不要了？警方在车内发现的那些奶茶、咖啡，外表上看，这些东西跟咱们在超市里买的都一样，包装设计都差不多。可是警方专业的检验结果显示，这些咖啡奶茶里边都掺有一种氯胺酮的成分，就是咱们俗称的新型毒品。2012年11月，上海市虹口刑警队得到线索，有人在上海大量交易一种新型毒品。因为我们掌握的情况是，他的毒品品来源地是外地，是广东，而且我们掌握的他是应该是这个频率还是很频繁，所以我们估计，以我们的经验估计，他这个量不会小。警方发现毒贩们将毒品融入到咖啡奶茶当中，隐蔽性很强。鉴于情况复杂，虹口刑警队将这一情况立即上报给了市局。你喝的时候，实际上有奶茶味的，有咖啡味的，但是可能这个下去了以后，毒品对你是产生作用的，你会兴奋，你会怎么样，是吧？是有作用的。所以呢，就是说他对，比方说第一次去尝试毒品的，刚刚开始吸毒的，他的蒙蔽性、诱惑性是非常大。这类新型毒品迷惑性大，且价格低廉，一旦蔓延，危害不言而喻。当时下决心一定要从源头上把它打干净，从它的萌芽状态就把它消灭掉。经过跟踪排查，警方摸清了他们交易的时间为2012年12月1号。当天买家从广东开车带货过来，与上海的买家在浙江境内会合。
经过周密部署，上海警方对犯罪嫌疑人实施了抓捕。阿红，福建人，奥迪 Q5 车的司机，就是此次交易的买家。阿文，重庆人，王小兵，湖南人，阿英，女，湖北人。这些犯罪嫌疑人经历了跟你的高对抗，又当场被你缴获这么多的毒品以后，他的心态和平静的抓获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他觉得第一，我有这么多货，那么基本死定了，他不愿意跟你说，他觉得说了也白说。起初警方对卖家的情况并不了解，谁才是这次交易的关键人物，谁掌握着整个毒品网络的秘密。作为几个人当中唯一的女性，阿英起初显得非常无辜。他当时第一次的口供是，我是跟他是王小兵是男女朋友，他就是叫我来上海玩的，这些东西我不知道，是他联系的，我只是来玩，我只是看到他们谁谁谁把东西搬上车，谁谁谁在哪里搬了些什么东西上来，但是他把最关键的都隐匿掉。然而通过深入的审讯，阿文首先被攻克了下来，他交代了重要的情况，让案件峰回路转。这些毒品是方兴去联系来的，他通过他认识一个叫阿龙的，在虎门的一个男的，他通过认识他知道他是干这个的，然后跟他联系以后，组织了这大量的奶茶咖啡啊卖给上海的买家。这样看来，阿英不但知情，并且起到上下连接的核心作用，可起初他仍然拒不交代。怎样才能让他开口是此案的关键。经过调查，民警们发现阿英有着不为人知的伤痛。能不恨吗？你说对不对？不恨他你就是假话了，怎么可能不恨呢？阿英曾经有过两段婚姻，与第二任丈夫结婚后，二人经过打拼，在广东拥有了一家规模很大的酒吧，生活富足。2010年，阿英第二个孩子出生后，她决定在家全心全意相夫教子，生意交给了丈夫打理。然而，丈夫的出轨让阿英的人生发生了重大转折。带着这个女人公开出户，不管是什么场合，很多风言风语就说到我面前来了。然后这个是自尊心受不了，再一个就是不回家。忍受不了这种生活，2012年3月，阿英和丈夫离婚了。考虑到自己没什么收入，阿英放弃了孩子的抚养权。我几乎没要什么财产，就是这样出来的。因为我脾气很硬的那种，很强的那种，强势的那种。离婚后，为了排遣寂寞，阿英流连于很多娱乐场所。也就在此时，阿英认识了王小兵。他跟我在一起肯定会安慰我啊，对吧？给个我温暖啊，是吧？所谓的呢，就好像一个救命的稻草一样的嘛，因为感觉到自己很孤独，非常害怕孤独。王小兵是一名吸毒人员，在这些朋友们的怂恿下，阿英开始吸食毒品。朋友叫出去玩啊，喝酒啊，因为这东西本来在广东来说啊，就是很普遍的。这种他所说的，后来我才知道是所说的新型的软性的毒品，它是很普通的，之前我也见识过，也接触过，但是后来就是真正玩这个的，就是想麻痹自己啊，想办法如何走出这个痛苦，逃避痛苦。逃避痛苦就除了这个接触毒品，还有其他的方式吗？没有没有。你的朋友多吗？不多不多，因为在家里面生孩子、养孩子、带孩子、扶持老公，哪里跟外面有什么接触啊？没什么朋友。至于自己怎么走上贩毒的道路，阿英给出了这样的解释：我也知道这是贩毒，我不可能不知道这是贩毒，对不对？至于我为什么要去介绍给王小兵他们买这批毒品，我肯定是也想将来自己，因为有钱赚呢、啊。对吧？当时你说你这个孩子给老公了是吧？也没有什么经济负担，而且你但是我是一个很脾气很硬、很要强的人，我想在经济方面加倍超过他，想给他强，想过得比他好，
想挣这口气。你觉得就是比他有钱了，对对对，过得比较好。对的。后来现在回想起来，其实好好幼稚，好傻呀，过得好不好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从一名妻子变成一名瘾君子，从一名母亲变成一名毒贩，阿英的经历让人扼腕叹息。丈夫出轨了，中年离异了，婚姻的不幸让阿英选择了自甘堕落，毒品就在这个时候趁虚而入。复杂的社会环境再加上个人心态的扭曲，让她陷入了如今不能自拔的深渊。警方努力地开导她，阿英开始正视自己的罪行。他除了交代了此次交易全部经过之外，阿英还透露了一个更大的秘密。原来再过不久就是圣诞节了，上海买家曾向阿英提出再向广东的上家进货，并且数量是这一次的三倍。他们认为圣诞节呢，娱乐场所可能比较红火，可能会这个方面的这个新形式的这种毒品呢，需求量会比较大。阿英交代，广东的上家是一名叫阿荣的男子，他不仅有广泛的发货渠道，还有自己的制毒工厂，在那里他们制造各类新型毒品。可阿荣行踪诡秘，只有阿英能与他单线联系。考虑到这一重大线索，警方决定说服阿英戴罪立功，将这个制毒窝点一网打尽。就是说这个源头一定要打掉，你不打掉源头，这些人都是运的到上海贩的，那么他们被打掉了，上家可以找新的来运的，来做的下家，这是很正常的。那么如果我把这个源头他制的，他在广东负责销售的这些人打掉了，那么他要重新形成这么一个制毒的、贩毒的、运输的这么一个网络，那是要有时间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就是我们想真正达到这个打击的时效呢，是要追过去。交易原本定在2012年12月19号，时间已经迫在眉睫，上海警方决定立即飞赴广东侦破此案。经过精心布置，在阿英和阿荣约定的时间，侦查员进入了阿荣居住的小区。事到临头，阿英却表示自己记不起阿荣的门牌号了。他原来一直满口承诺，就是说这个交易点他可以一下子就带我们找到的。突然他看着这很大一个小区，是比较好的一个小区，差不多每幢房子都样子差不多。他一看花眼了，他说不知道哪一栋。阿英此前只来过一次，无奈之下，警方只得根据小区地形一点点帮阿英回忆交易房间的位置。而就在此时，阿荣似乎有所察觉，所以呢，对方很严厉的提出，就是说你今天晚上9点之前必须来成交，不然什么时间就没得说了。就是也是放出了一个胜负手杀手锏的。经过一番斗智斗勇，阿荣放松了警惕，他把房间号码用短信发给了阿英。在这个房间里，警方抓获了4名犯罪嫌疑人，其中这名男子就是老板阿荣。通过搜查，警方发现了阿荣已经准备好交易的咖啡、奶茶、毒品2000包，冰毒等各类新型毒品60多公斤，同时还发现了26发子弹。这个点呢，完全不是一个制毒点，但是这几个人呢，明确存在制毒点，他这个货明确是他们这几个人做出来的。那么，毒贩们的制毒工厂又会在哪里呢？关于这点，阿英也毫不知情。不过，阿英提供的一个细节引起了警方的注意。但是我们从这个方兴的交代来说，就是说有时候他临时去拿，那么他们要从交易点到制毒点去拿这个货，一般来说最多10分钟就回来了。警方推断制毒点就在这个小区内，可是对方还有多少人，怎样才能不惊动对方就把制毒点挖出来呢？在小区物业那儿，警方发现阿荣名下有一辆奥迪 TT 跑车，
通过走访，小区保安反映，整个小区只有一辆这样的车。我们去通过小区的监控录像，这个物业对一些住户的掌握，去碰两方面去碰这个情况。那么最后呢，我们就是说，基本锁定了这个一栋可疑的房子以后，在明确制毒点的位置后，警方很快冲进了室内。在这里，警方共缴获冰毒、氯胺酮20多公斤、制毒原料、半成品300多公斤，以及大量制毒工具。上海警方这次跨省出击，彻底摧毁了这个新型毒品的制毒网络。新型毒品，这是我们今天提到的最多的词儿。跟传统毒品海洛因啊、冰毒啊相比，这些新型毒品全新包装，它们更具迷惑性。一包奶茶很难让人跟戒不掉的那些毒瘾联系在一起，就容易让人放松警惕。而制造这种新型毒品对场地也没有特别的要求，它的制作工艺也更简单，当然价格也更低廉。所以这几年我国新型毒品就呈现上升趋势。最严重的是，这些新型毒品使用他们的60-70%都是青少年。所以有人说，我们得加强易制毒化学品的管控，得加大力度查处这些新型毒品的制贩网络，严刑峻法之下，我们可以起到震慑的作用。但是关键还是得加大新型毒品知识和危害性的宣传，让年轻人做到识毒、知毒、防毒，从源头治起，才能让他们不再误入歧途。我是卢一鸣，明天见。